天我们到喜糖啦！还有，终于出太阳了。今天我们这边出太阳了，让阳光尽情的洒在我的身上吧。趁着今天天气好，带小狗去洗个澡，让它干干净净的过对联。神经的，我有时候说着说着我就想笑。我感觉我对这个小狗真的很聪明，不好吃的狗粮一闻到就扭头走，宁愿饿肚子都不碰，真的还挺苦恼的。后来我去宠物店，老板就给我推荐了这个博暖昆纯生鲜狗粮，说这个肉含量高，果蔬也都给搭配好了，还有一堆鸡鸭鱼肉冻干，挑食的狗都爱吃。我就抱着试一试的心态买了一袋，结果它真的很爱吃。这个是鸭肉里的，人家做了10几年的配方，看它现在眼周也是干干净净的。今天中午这个饭好香，香肠。今年这么大肉香肠特好吃，回梅子那年回啊。有加过椰子盒，3天。现在我准备把这个喜糖给包一下，然后打电话叫我舅舅他们那几个小孩上来帮忙了。放了8样东西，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喜糖，神经啊，好搞笑！一个瓜子，还有2个曲奇饼，还有1包这个花生，然后2颗旺仔糖，还有一个2个饼干，就是这样子。我感觉挺好吃的，总共包500份。到时候我家这边发不完的话，带一点去我对象他们那边发，正好就这个样子。我觉得很简单好看。还有伴手礼打发的这些东西也差不多弄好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我买这个4件套被子，这个是拿来打发的，就是我对象他2个舅舅，还有他一个娘娘，还有送亲的2个长辈，总共5份，然后买了5个这个4件套。这个4件套怎么说呢？很厚实的毛，我就不拆了，因为这个不好装进去。它粉色的，这种粉色的小猪图案，很可爱，很可爱。我感觉我太会挑东西了，这么一大份就很厚实。但是糖还没有包了，还有我对象家那边美凤还没有做，窗帘还没买，对方已经陆陆续续的他弄完了。这2天就抓紧忙一下，等一下把这个喜糖弄完之后，下午带小狗去洗下澡。感觉每天都好忙碌啊。然后明天我要去参加年会，我觉得好搞笑，好开心。主要是出太阳了，神经了，出太阳我话就很多。你这个要摸上吗？可以嘞。你放到我来装。你眼睛好小哎！我没老实的。好的，我这女的长我多了。你看，你打嘞！你打嘞！幸好有些弟弟妹妹他们帮我弄，不然我都不知道要包多久。给他们拆点零食吃吃。天气真的好好啊！我点了1、2、3。好香啊！这是。抢嘛！所以我还会有这个事。好干净。现在我们准备回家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结束了，拜拜！感谢你们的观看。